阿财祝福大家吉祥如意，做任何事都要安全第一及守法。今天是3月，2025年，在北美洲。今天要分享的是移动式发电机设备篇自来瓦斯 Neutral Gas 的管线安装及衔接等细节。首先介绍这一条是24尺的1/2寸口径的瓦斯管，那它是买发电机附送的，一头有 Quick Connect， 可以直接接发电机的，另一头是要接自来瓦斯的。由于每个使用人有不同的选择，所以只有螺旋的接口，没有安装了 Quick Connect。所以我们就来详谈要如何衔接此口到自来瓦斯 Neutral Gas 用 Quick Connect， 也就是这个头本来是没有 Quick Connect 的。第一，我们要知道自己购买发电机的瓦斯管尺寸，绝大部分的瓦斯管都有3种尺寸，一种是3/8，一种是1/2，一种是3/4。不知道瓦斯管尺寸的，可以在使用者手册中找到，或者直接带着附送的瓦斯管线到店里面去寻求答案。比较好的 Hardware Store 都有工作人员可以咨询的。有了发电机瓦斯管的尺寸以后，就可以准备一个 Quick Connect， 要给水电师傅安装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水电师傅是没有的。也就是在我们家里，瓦斯码表旁边的地方，也就是在我们市区都有瓦斯公司，给在瓦斯管线房子的侧面有进来提供瓦斯，经过码表之后，管线通到屋内，在这个通往屋内的管线，请师傅帮忙增加一个分线。我的是最基本的，就是在附近的一个输出口安装一个瓦斯的 Quick Connect 而已。如果你选择放置移动式发电机离瓦斯码表很远的地方，师傅可以延长管线到你所要的地方，当然费用就会高很多，其中也包括你有几个转弯。有一些师傅或水电公司有和发电机公司合作的，如果请这个合作的水电公司来安装管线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我的朋友就是如此，师傅不止安装了瓦斯管线，也附身了一个电瓶及一个新的火星塞。下次我会在发电机发动篇分享他们为什么会附增一个新的火星塞。这里的瓦斯管及出口的 Quick Connect 装好之后，其他我们就可以自己 DIY 来了。附赠的瓦斯管一头是没有接上 Quick Connect 的，我们是自己要连接的。首先，我们就要去买一个叫做 Flat Elbow 或是 Flat 就好，它的一头叫做 FL， 一头叫做 MIP。FL 就看起来末端尾端光滑，没有螺丝纹的，这叫做 FL。它是接到瓦斯管线的阴性接口，这个接口不可以多加，就像是这样的接口 ，OK， 所以不可以用多加这个黄色的 tape， 或是暗灰色的胶布，就是说它是要直接接到管线即可。还有白色的 tape 是用在水管接口的，注意不要用到不适合的胶布。MIP 就是尾端有螺纹的雄性接口，大都是要去接 Quick Connect 的快速连接器的。
最好转入接口之前，用胶布包裹着螺纹的地方。这个最重要的就是要选对尺寸。这种衔接器两边接头可以有不同的尺寸，所以瓦斯管线的口径不是很重要，只要接头可以衔接发电机及自来瓦斯即可。有了这自己可以动手转入 Quick Connect 这样的设备就齐全，我们就可以来发动发电机了。在发电机发动之前，我们仍然要探测瓦斯有没有漏气。我们可以用瓦斯探测表，还有就是泡沫肥皂水。绝对不可以用明火来探测有没有漏气，这是非常危险的。而且要用雇用有执照的师傅来安装瓦斯管线，以免造成以后不必要的问题。总结以上的经验，使用移动式发电机自来瓦斯为燃料的优点是，安装妥当以后几乎不必保养，只要瓦斯管收藏好，没有被动物咬破，是非常耐用的。操作衔接简单，不会出错，况且不用怕瓦斯桶这个缺货的问题。而且燃料也不必有添加缺料的问题。缺点是必须先请有执照的师傅来安装瓦斯管线及额外的接头，而且放置移动式发电机的地点是会有比较少的弹性，而此燃料式发电机发电效率中是最差的一种。目前发电机有此功能的 Tri-Field 还是比较少一点的，大部分只有大型的才会有。我下一集将分享移动式发电机设备篇电线部分，敬请期待。阿财祝福大家吉祥如意 ，Thank you， bye。